杰啊。你人雷无杰。雷无杰谁啊？不知道啊。没关系，很快我的名字便会。我雷无杰名字。你这个德行啊。怎么雷门好歹也是江湖大世家，怎么出了你这么个小横？这是啊，好大一把刀啊。一等一的高手要打架了吗？把那个表情收一收，别太丢人。傻子，这么多人要杀我们呀。好，师兄，我来帮你。高手啊，想不到初入江湖就能遇到这样的对手，是雷无杰的幸运。看样子他们不打算杀人，那你打算怎么办？小子无心，你们快啊！这也行？这小憨货，什么人？雷门不幸啊！啊，不对，哎，不对，这是门锁，这不让使。完了，完了！憨货，笨货，畜生，笨货！我乐意憨憨，憨货。笨货，雷门不幸啊。